江江，你们猜到了吗？希望你被雪糕妹妹猜到了，公布答案。大雪糕来替胎毛制作胎毛饼哦。大家都知道，雪糕刚出生的时候头发就很多了，师傅也说雪糕的头发很适合做胎毛饼，可以做好几只呢。由于片长限制，明日将上传更完整的影片，请大家敬请期待哟。那我们下期影片见喽！